体力的下降，如果保持出这种节奏的话，建业队应该会更优。刚才大家看到了，就是建业队的这个进球哈，这个张路下底传中之后，卡东哥门前包抄推射入网。这种后空翻也只有这种非洲球员才能做得非常好。对，这个身体这个素质，卡农哥按说这个82年的这个球员已经31岁，也算是老将了啊。对啊，说句实在话看着不太像，因为非洲人的年龄一直是个谜啊。对对对。那么上半场呢，踢了45分之后，耀辉，你觉得这个双方的这个打法各有什么特点？其实首先说建业这边吧，建业这边其实是非常好的展示出了自己的一个进攻的一个套路，就是说依靠这个18号徐阳的这种左路的这种突破，对下底，对、这个、两个边路的下底应该说是非常坚决，以及这个14号黄西阳的这种中场的调度，以及卡通哥这种不惜体力的奔跑，对各个位置都能见到他的身影，对，可能这样的话打得非常的灵活，而且卡通哥这个球员我们看到上半场的视野是非常广阔的一名球员。 对当他发现自己的球队进攻主要集中到右路的时候，他会发现这个左路的这其实徐阳有很大的空档可以利用，这个也是建业队一个非常成熟的，应该是一种成熟的打法了，现在已经是非常的。但是呢，今天呢，这个首发阵容呢，建业队做了一个调整，就是说这个7号肖智顶替了这个9号齐芒巴，但是呢，感觉上半场肖智好像的表现不是特别的出彩，是吧？这可能也跟这个沈北队的这个后防线啊，因为这个虽然说脚下技术不行，但是这个身体还是不错的。对，经常利用这种破坏啊、冲撞这种干扰肖智，也是对他这个发挥有一个非常大的影响。对。我们看看下半场建业队会怎样的去面对对方这样一种非常有意思的一个后防线。对，好了，下半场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卡通哥还是显得很兴奋。好的，主裁判一声哨响，下半场比赛正式开始了。观众朋友们，这里是河南电视台新闻频道，正在为您现场直播的2013赛季中国足球甲级联赛第5轮，河南建业在主场对阵沈阳沈北队。那么上半场比赛呢，建业队凭借11号卡通哥在第17分钟的进球呢，目前是暂时以1-0领先沈阳沈北队。那么下半场比赛刚开始，我们看双方应该是都没有对阵容做出调整哈。是的，而且沈北队下半场应该是会更加的坚决，因为他们上半场看样子也是努力进攻，但是面对建业队的这个防守啊，也是没有太好的机会，更多的还是利用这种远射啦，或者是其他的利用建业队失误可能制造一些威胁，但是并没有形成一种绝对的机会。对，实际上感觉呢，上半场呢好像6号谭旺松的表现也不是特别的抢眼，往这个左边路助攻的机会不是太多哈。对，他其实是有非常好的一个向前插助攻能力的。对，我感觉呢下半场建业队一个可能调整的是肖智，另外一个可能调整的或许就是谭旺松，应该说不定会让这个22号朱一帆顶上去之后打中场的话呢，把2号李磊撤下来打边后卫，这样的话有可能把这个谭旺松，我估计可能会做一个调整，或者的话就是这个教练让谭旺松能够更大胆的敢于向前压上。对，因为毕竟自己的这个实力啊技术在这摆着呢，应该是更加的自信，但可能教练员也会考虑这个后防线的一个稳固程度，可能会根据比赛的一个情况进行这个调整。我们看到沈北队下半场一开场之后，还是跟上半场开场一样，有一个非常积极的一个进攻的一个态势，积极的开局。但是这种开局呢，很就像这个卡雷斯、哎，这个球丢了，哎呦，这球很危险，丢了这个球啊！肖智感觉下半场一开场，现在状态还是不是很兴奋，躺倒在了场上，这好像是8号张路吧？张路上一场比赛这个主场的比赛对阵湖南湘涛的时候，就是在二十多分钟的时候就已经受伤下场，最后被救护车拉走，这应该是缝了几针啊。看应该问题不大，又站起来了。球门球。另外一个我觉得可能会做出调整的就是卡东哥，因为感觉卡东哥整场比赛这个到处飞奔，这个体力消耗应该还是比较大的。但是我们还是要相信这个黑人哥们的这个体力。对，但是如果这个卡东哥如果做出调整的话，也有可能把张路调上去打右前卫。这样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选择。那这样的话，我估计还是会，因为李磊现在他存在这个变数，就是既可以打中场的后腰位置，也可以打两个边后卫，两个边后卫都可以打。
对，这样的话打起来会更加的灵活，能够让对方更加把握不住建业的一个进攻节奏。毕竟现在建业队还是要尽量的控制住球。好的，还是左路、这个球肖智顶大了，这个球啊，肖智今天其实面对对方的一个非常冲撞力很强的后防线，其实他也是贡献了很多，因为替卡通哥也是挡了不少冲击啊。对，肖智其实在这个前场这个强点摆布、又是一次，看肖智这个头，哎呦，这个球应该给张黄牌吧，这个球卡通哥突过去就应该是单刀了呀。对啊，黄牌、这个、球黄牌，我看到这个球就是我刚才说的红牌，哎呦哎呦，这还是对方的十八号杨建飞吗？十八号杨建飞累计两张黄牌，两黄变一红、黄变一红，玩大了，这下他玩大了，两黄变一红。但是杨建飞这个球不铲也不行，不铲的话一旦被凯东哥形成单刀了，肯定是单刀了，这球马上就要是单刀了，这个球，对对对，这个球就像我刚才说的，肖智为卡通哥做了一个机会，看没有，头球顶下来，然后卡通哥借着这个机会等于用肖智身体弹开了对方的防守的第一冲击。其实刚才这个18号从慢动作看，这个18号杨建飞这个动作比较隐蔽啊。对，但是主裁判看的还是比较清楚。对，这下杨建飞也是有一个暗坏，但是可惜被裁判明察秋毫的发现了，他可以提前去休息了，当然他心里头肯定是不愿意去休息的，但是没有办法。这样一来，这个沈阳申北队应该就更加被动了。更加被动的，看这个任意球，看看还是十四号黄西阳还想再试试。镜头给到这个32号南云奇，感觉真是这个脸上还是写满了稚气啊！是，毕竟不到20岁的球员，非常年轻。看看这球，建业队三名球员站在球前，也是要迷惑对方。这个球应该还是由黄新阳吧？应该还是黄新阳来踢。这个球其实用左脚的话也可以。看看这个球，建业队怎样的配合？黄新阳、尹洪博、黄新阳打门！哎呦，球打在了肖智的后脑勺上，好像是。打到了对方球员。对方球员的身上。角球，这是建业队应该是第三个角球了吧？第三个了。嗯。还是黄西阳来主罚。前两个角球，这个建议都选择。好，这是一个战术角球，战术角球有点变化了。漂亮，好球，上禁区再打。哎呀，这个球可惜了，还有机会。这个时候，这个球刚才徐阳往禁区里抹的一下，非常漂亮啊，非常坚决。这个球对方也是采取了完全的死守战略。这个谭旺松关键时刻，这个又有一个关键的这个阻挡。对，他其实这下也是缓解了对方的进攻，毕竟现在对方少一人作战，其实对对方的体能消耗也是非常大的。对，给观众朋友们介绍一下呢，在今天下午已经结束的这个中甲比赛当中呢，是这个北京八喜是在主场0-1负给了这个深圳红钻。那么这样一来呢，目前呢在中甲比赛当中已经有5支球队统计12分。哎呦，还要看这个球，次机会，哎呦。同积十二分的有5支球队，分别是河南建业、哈尔滨毅腾、北京八喜、重庆力帆和北京理工。因为重庆力帆和北京理工呢，分别取胜了。那么目前还保持着连胜态势，就是说能够继续延续这个5连胜态势的，一个是建业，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好球，卡东哥，这角球领得非常漂亮。看建业队这次快速的反击，能不能抓住机会？这个球犯规了吗？又犯规了吧？裁判员的手势应该是对方犯规了，非常快啊，非常快，对方又犯规了。我们看到谭阳东唐指导也是走在场边的，继续对方这种行为也是感到很不满。又是一次任意球的机会，这个时候应该让谭文松再压一压，把他自己的进攻能力发挥出来，可能的话这样建业队打法会更加的开放。哎呦，这个球，哎呀，这个球谭文松、这个球，谭旺松刚才这个球的处理上稍微有点犹豫，对吧？可能许久不进攻了，也是对自己的这个进攻能力都快忘了，这不应该呀。对方的下底了，左路还是没机会。这个球已经出底，已经出了边线了哈。对，
那我们刚才说呢，就是目前能够继续延续五连胜的球队呢，一个是河南建业，另外一个就是哈尔滨伊藤。因为哈尔滨伊藤和广东日之前的比赛呢是明天举行。对。那么我们统计了一下，这个中甲球队的这个连胜记录啊，应该是在这个2007年由广州医药队保持的，当时他取得了九连胜。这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成就。看看今年建业队有没有希望打破这个记录。对对对，当然我们说建业队可能本身自己并不去追求这个所谓的什么多少连胜多少连胜哈。对，因为球队还是有一个非常清晰的长远的规划在里面，所以说联赛是漫长的，不能用一两场比赛来去衡量整个这个联赛的一个情况。对，毕竟是三十轮的比赛。对，来我们看这个镜头给到了这个沈阳沈北队的替补席，看来有队员要替补登场了，该调整了。这个时候少一人作战，攻的话也没有打出什么有质量的进攻，这样的话其实反而给建业队创造更多的机会。我们看这黄西洋刚才这下怎么样，这下想使坏对手，这叫想使坏。对手的情绪有点，十四号金根哲这情绪有点不太对劲儿。两个十四号啊，两个十四号的直接对话，教练也是，你看你看这个球，看看这下，哎呦，金根哲这个球好在还没踢到黄西洋，这下要踢到了估计又是一张，这个绝对得是一张，搞不好还会追加禁赛。后场传起来，古操，金根哲被裁判警告之后想必心情也很不爽，利用他这个心态急躁的这种心理啊，建业队还应该打得再坚决一点。黄西洋不要跟对方正面冲突，好的，漂亮，哎呦，这下自己带球出现失误，这是一个四打三，哎呦哎呦哎呦，非常危险，非常危险的这个球，这个球还是脚没兜住，这个应该是29号李兴灿啊，这个也是沈阳沈北队非常有威胁的一个队员呢。对，李兴灿目前沈阳沈北队打进了五个球，李云奇打进了这个三个球，李兴灿打进两个球。对，这是好像这个队员刚才在打上那一瞬间他还看了一下周亚军，对，看得出来好像不是一名左脚擅长的队员。对，这个球要是换成徐阳的话可能更好，有时候这个右脚运动员内切，在右路内切打门的话确实是很不舒服，起脚射门很不舒服。看这球，哎，小智，小智有机会，小智交给卡通哥看看有没有机会，卡通哥漂亮，视野非常好，小智，卡通哥，哎呀，这个球想交给卡通哥，小智其实已经拉开空档了，黄西洋在传后点，哎，这个球点球吗？这个球肖智摔倒了，但裁判没有理睬，刚才好像对方的后卫队员确实有一个推肖智的动作呀，这个球我们再看看未予理睬，看看一会儿有没有慢动作回放，再看一遍，这边金根哲传起来，球传大，这个球被沈阳队接到了。好，这个沈阳沈北队要做出调整了，看来是他们的四号外援左蓝，果然要出场了，看来他这个主教练对他这个后防线也不是很满意啊。对啊，还是守吧，换下谁呢？哎呦，这时候已经开始，下半场比赛已经进行了12分钟左右，应该是从中场调整，因为如果要是把进攻能力比较强的南云奇或者这个李兴灿换下的话，这个沈北队就更没有机会了。确实是换下了32号南云奇啊，南云奇今天被这个建业队防了也是一点机会都没有，被建业这两个中后卫基本上他没有什么拿球机会，对，基本上从场上消失了。他这个位置该怎么调整呢？这样的话只能把十一号雷永池顶在前面，中场还是保持四个人，中场后防线都保持四个人，换下一个前锋，年轻球员有的时候也是为了自己成长要付出代价，还是上场以后站在了这个中后卫的位置上。是的，
这样的话很有可能是把一个中后卫提到后腰的位置上。我们接下来看一看唐耀东指导会做什么有针对性的调整。应该说唐耀东指导对这支球队还是非常了解的，对，毕竟大部分球员应该说都是他一步一步带出来的球员啊，而且现在的风格也是在他指导建业之后才开始逐渐成型的，而且他是建业足球历史上一个功不可没的一个人物。对，那建业的这次机会又来了，徐阳就要这一下，建业队徐阳自己带球突破，可能在跑位，哎呦哎呦漂亮，哎呦这配合非常有想法，可惜最后这下处理有点遗憾。卡通哥呀，杀着性急跑得太快了，卡通哥可能意识到自己越位了，所以这个球都没有追。 对，其实这个球如果卡通哥启动的稍稍慢一点的话，没准会有意想不到的效果。好球又来了，球了，徐阳，卡通哥打门了，起打高了，可惜我觉得这个时候卡通哥好像没有像上半场那样体力那么，好像是体力有点问题了，有些下降。对，看看这个时候，其实在这个时候在对方少一名球员的情况下，这个时候其实倒是可以换上齐王八和肖智和齐王八两个人打双前锋啊。对，而且这个球其实没压住，还是没压住。再看一下，打了一个脚内侧，球抽起来之后没有下坠。转向转移，这个球啊，身体素质好啊，要不然刚才那个动作是比较容易受伤的。是，同时呢，最终又还是再次要赞叹这个黑人球员的体力和柔韧性。转向转移，韩望松，中路给。其实建业队就目前的这个阵容来讲啊，这个平均年龄啊，整体球队的平均年龄是大概是25岁，20岁，应该说比较合理，非常合理，应该说比较合理。但是就球场上来看呢，好像我们的年轻队员目前出场还是少了一些，出场机会还是太少。对对对，像这个毕京浩啊、王佳南呢，那么这些球员出场机会确实还是有点太少。对，官方数据是25.7岁，非常的年轻。因为像在2006年建业冲超的那个球员，今年陆陆续续进的球员全部都退役了。那么在这个阵容当中呢，可能在球队当中一线队当中，还剩下像这个李昭南呐、何斌呐、包括陆峰啊、张璐啊等等几个球员。这些出场队员的其实好多球员的出场机会也不是很多了。对，这也是一个新老更替的一个标志。对，其实建业这两年这个流出的球员还是比较多的。你像当年我们冲超的这两个主力的中后卫赵鹏和吴昊，吴昊是先转会去的这个山东鲁能，然后赵鹏呢又是在这个今年又转回去了广州恒大。可以说这吴昊和赵鹏当年都是国家队的队员的，是，这对建业队的这个后防线影响比较大。那么包括建业队这个守门员这个位置，建业队守门员以前包括这个张世昌、曾诚，这两个应该都是国家队的守门员，对，都是，包括周亚军在内啊，都是国家队守门员的这个实力，曾经的非常强大的这个守门员位置，哎呀，可惜现在倒是变得单薄起来了。是，这是希望年轻的球员尽快的成长起来。对，所以说这个阵容呢，当然呢，唐耀东唐指导肯定有他的考虑，对吧？我们毕竟这个首要任务是冲超，我估计可能会等到这个比赛7到10轮以后，我们这个积分优势基本上出来之后，可能会陆陆续续的会让一些年轻队员也要加入到这个主力阵容当中去。这样的话也能丰富球队打法，而且能够带动球队的一个积极性，新老的这个循环，对，健康良性的竞争是非常有意义的。其实建业队的板凳深度呢还是比较厚实的。那么当然我们现在还有几个肖智，好，看先看这个球，肖智把球往回传，张璐和队友做一个配合，非常漂亮，右路开的球能不能传起来，包抄到位了吗？哎呀，可惜球传大了，对方后卫这球传的有点大。我们看到建业队的这个队员也在远处热身了，应该会有一个调整。对，我们看一下这要调整的接外球，肖智又一次暴露在对方这个强壮的后卫的冲击之下。这个中后卫左蓝呢看上去还是好球，比较沉稳啊。哎，这下三号建业队，建业队看来要换人了，果然是22号朱一帆，22号朱一帆要上场了。守门把球拿到，
看换一下，要换一下的是14号黄信阳，换一下14号黄信阳，14号黄信阳，黄信阳这个黄信阳可能体力下降的有点厉害，体力下降是有点大，感觉下半场到现在好像看到他的机会不多。但是朱一帆和李磊这两个后腰应该都是相对来讲防守要比这个组织进攻更强一点的两个后腰啊。那这样的话很有可能是还会做进一步调整，还会做进一步调整，对，应该还会有，接下来还有一个换人的位置。那上22号朱一帆可能也是再加强一下这个中路的防守。哎呦，这下打高了，加强一下防守。11号雷永池这个球射的还是很坚决啊。那我们刚才说到呢，建业队目前的板凳厚度啊还是比较厚实，包括我们现在有几个正在养伤的这个伤号，对吧？对，像这个队长陆峰啊，像这个高凡啊，包括张力啊，这几个伤号如果归队的话，应该说基本上来讲我们这个中场是实力还是相当强大的，还是非常有自己的这个一个雄厚的一个实力在这里。关键是这个后防线的这个队员能够尽快的成长。张力呢，据我们了解呢，张力呢大概目前已经可以进行一些慢跑的一些训练了。高凡呢可能伤势会严重一些。那么陆峰呢，大家知道在赛季初的一场热身赛当中呢是腿部这个胫骨和腓骨都骨折了，这个估计这一个赛季基本上就不可能再出来了。抢断，我们看到这个时候朱一帆上场之后，我看建业队好像确实是防守人数增加了，从现在阵型这情况来看防守人数确实增加了，感觉七号肖智也是收的比较收到了前卫的位置上。李磊，唐指导还是非常的轻松，看上去气定神闲啊。是，看这次机会又是一次横向转移，这个时候感觉到审美队的这个阵型已经看不出来，感觉明显这阵型缺了一块。前场拿球再往中间给，哎呦，这球哎呦，哎呦，周亚军，这个周亚军可能是因为脱手，有点时间判断不是很准确。这个球可能好长时间不碰球了，手有点生，但是还是要小心。这个球相当危险。我们刚才看这个雷永池，这个在我们这个禁区弧顶那个位置拿球，这个转身这个分球啊，对，而且金根哲这个球其实有一定的脚下功夫的啊。对，金根哲这个球其实他传的并力量并不大，但是有一个反弹。这个球，这个守门员和中后卫两个人也没有一个呼应，是吧？看上去这个顾操也想处理。对，两个人可能还是在配合上有点抢到一起了。朱亚军把球开出去。头球一顶，对方的四号中后卫左蓝犯规了。哎呀，镜头给到了唐阳通指导，唐阳通指导看来对这段时间大家的表现不是很满意啊。对，这段时间感觉建议队员这个状态有点松。这个球幸亏刚才这个29号这个李兴灿也是准备不足，没想到这个球会漏到自己脚下啊。对，就没想到这天上可以有一个馅饼要歪到自己的头上。这也是很有趣的一件事情。好的，卡通哥看这球他怎么处理。卡通哥是不是有神来之笔，看看这个球，球没传好。因为这个黄信阳换下去之后呢，感觉中路这个渗透上少了一个人啊，没有人组织了。现在这个情况来看，没有人去组织一个节奏的一个调整。肖智，哎呀，肖智这个抢点应该还是不错的啊。对，抢点的意识非常好，而且还是非常努力的想给这个卡通哥做球，这意图我们看的是非常的清晰的。看这次机会，哎呦，这个球应该是黄牌啊，黄牌。这个球黄牌。对方的六号裴玉文，六号裴玉文，这下脚也够狠的。刚才谭旺松这个速度相当快啊，突然启动啊。是谭旺松，我说过了，前面说过，他这个曾经在这个国青队是一个非常助攻能力非常强的一个边后卫。对。好像是后来慢慢的感觉到自己的信心不足，或者是可能更多的偏重于防守。但是这个潜力还是在的，看一下建业队这个任意球的配合。8号张璐来发这个任意球，
看看是直接打门还是选择传给队友。两个人的人墙，任意球，低平球，许昂，还有许昂传球，哎呀，这个球传的有点离球门太近了。哎，角球，什么意思？好像是给了角球，再看一下，是角球。守门员拿球的时候，拿球的时候出界了。对，看来这个这下确实是守门员已经到了线外面。你看黄西阳下场之后，刚才这个任意球是由张璐罚的，这个角球我们看一下，这是角球是二十二号啊，十九号尹洪博吗？十九号尹洪博来发这个角球，尹洪博是个左脚。左脚球开出来，中路投球位置相当不错呀，球进来！哎呀，这个球漂亮！我们现在这个看台这个位置基本上看不清楚啊。肖志，球顶了，漂亮，肖志进球了。今天的努力确实是得到了回报，今天非常的不容易啊。镜头也给到了我们北看台的建业红魔球迷。新球队员七号肖志，这个球漂亮。再看一遍，应该说开的还是非常好，质量非常高，落点是非常舒服。头球砸了一个死角，对方守门员已经来不及反应了。我们再看一下，肖志的头球其实从这个上场到现在一直是一个非常这个左脚，明显的让对方已经看到他的头球能力在存在，而且他为卡通哥做球，现在自己得分，也是对他对球队的贡献，也是一个回报吧。24,000人。好，刚才现场的这个告诉大家，今天到现场为建业助威的球迷达到了24,242人，再次刷新了新高啊！这个应该说，这个球迷的上座率不仅在中甲，在中超应该说都是相当高的，对，非常不错的上座率。对，头球。应该说之所以会有这么高的这个上座率呢，一个是因为建业队最近这个表现非常好，另外一个是好球，好看这个球，没有越位，没有越位，卡洛哥，徐阳，卡洛哥，徐阳，哎呀，这球还有机会吗？卡洛哥，哎呀，哎呀，这个球，卡洛哥这个球太无私了，太无私了，哎呦，这个球，神门队反击，小心。哎，这个球，张璐贴的还是非常紧的。这个张璐防守非常好，对，中路没有给对方起脚射门的机会。金根哲，球被断了。建业队换非常好，刚才应该是基本上相当于二打一的一个机会啊，二打一的机会浪费了。我说过，随着这个比赛的深入啊，体能的下降，其实建业队的机会应该会更多。这个时候，其实唐耀东、唐指导应该再考虑再换一个人，加强一下进攻。对，因为这时候我们看到卡通哥的也跑不动了，感觉门球29号李兴灿。那么刚才说到呢，这个之所以会有这么多球迷来到现场，一个是因为建业近期这个成绩，另外呢还是这个河南人，我们这个河南球迷啊，对这个河南足球的热爱，对建业足球的这个支持。那么其实像我们河南电视台新闻中心呢，就有很多这个河南的这个球迷，都有很多对河南足球支持的这样的一些球迷。看这次进攻，这个时候可以考虑适当打打远射。下半场比赛呢已经将近30分钟了，观众朋友们，这里是河南电视台新闻频道正在为您现场直播的2013年中国足球甲级联赛第五轮，河南建业在主场对阵沈阳沈北的比赛。那么上半场呢，河南建业是由11号卡东哥攻入一球，那么下半场呢，刚刚呢又由7号肖志攻入一球，现在建业就是2比0领先，杀入禁区了。好，看这个球，再传起来，后点，哎，后点，哎呀，肖志这个俯冲，这个姿势已经完全拉开了呀，这个身体完全展开了，状态也出来了，确实这个进球对他来讲非常的重要。对，因为这个球员一旦进球之后，肖志的机会也多起来了，对，这个状态啊，精气神啊都出来了，确实一个进球对球员的自信的提升是非常大的。
这球传的其实也稍稍的大了一点点，如果再稍微的往后一点的话，可能肖智顶的会更舒服。对对对，这个球有点往前去了，对吧？对，他如果能够往后往内旋，带内旋往后再走一点，这个可能这个前锋顶起来会比较舒服一点。对，还是要看左路的进攻压住对手。我们这个现场球迷也做起了人浪啊。现在这个后防线非常的平稳，补槽转移，好的，球分大了一点点。界外球，我们也是看到，也给到了这个部分到现场来助威的这个沈阳的球迷啊。对啊，非常的不容易。对对对，这种其实对足球的热爱也是，真的是，我说其实我们说、足球的希望，这个足球的发展呢，真的就是需要球迷的这种热情的支持，对吧？对，不管这个球队成绩好也坏，不好也坏，不好也罢，我们都要，就是球迷始终如一的要支持这个球队。对。至少有这个球迷们的支持，才能够让这个球队更好的发展。中国足球还有很长的路要走，每一个俱乐部、每一个球员，甚至每一个球迷，对于这个我们顾超啊，发展顾超这个球，刚才其实位置是非常有利的呀，这个球竟然是让对方把球这球危险，接应队小心中路啊，漂亮！哎呦，这个桑科，桑科这一脚，桑科这下反应非常快，毕竟是来自德甲的中后卫啊，这下脚后跟的反应非常快。其实还是说到这个顾超啊，我们总是感觉顾超好像缺少了这个中后卫这种一夫当关万夫莫开这种霸气，对吧？还是不稳，还是不太稳的。中后卫的发挥，你像刚才那个球，要么球留下，要么人躺，对吧？对对 对，你这个球和人都过去了。是，对方的第二个角球，哎呀，也是没有抢到点，现在对回收的也很厉害。这个时候看到卡通哥好像有点跑不动了，一个人留在了前场。比赛已经进行到75分钟，这个时候其实可以做出一些换人调整。对，而且毕竟也是要为下一轮的比赛做考虑，联赛还很漫长，而且这个时候建业队队员们已经2-0领先，更多的应该是考虑尽量的避免这个伤病和红黄牌。其实这时候我觉得可以考虑，是不是比如说让王嘉南呢，小将王嘉南的毕竟浩啊，也可以上去试一试啊。这个时候，对，这个时候这局势其实基本上相对来讲已经比较稳定了。对，还有机会，机会射门！哎呀，卡通哥这下起不来了。对，这下感觉可能还是就是体力啊有点问题了，有点问题了。对，这个时候他已经不像在上半场那样满场飞奔了，应该是体力应该到一个极限了。其实我觉得这个时候一种可能考虑的是不是用王嘉南呢换下卡通格，然后让这个张璐上去打一下右边前卫，李磊回去打一下边后卫，这也是一个对这个王嘉南呢来控制中场，因为王嘉南这个远射能力也是比较强的。对，感觉现在建业的这个中后场的这个把节奏把握，但是这个前锋线好像跟中场有点脱节，卡通格现在是拖在前面不往回跑了，反而是肖智现在是微微后撤，做到一个中间场串联的一个作用。沈北队得到了一个任意球的机会，看这个任意球，29号李兴灿，今天建业的球迷们是幸福的，对，能够在这样一个非常好的天气又看到球队有非常好的表现。这个任意球距离球门应该在35米左右吧，30米左右。直接打的话，这个直接打有点难度，有点大。这个球员脚头非常硬啊，除非是卡洛斯，还真直接打，哎呦，非常危险、啊，危险呐、啊！这个刚才打门的很有质量，刚才打门的是，我们看一下刚才打门的，应该会有慢镜头回放。这个球其实好像是11号雷永池，对吧？11号雷永池。这名队员也是经验非常丰富的一名队员，看这个球力量很大呀。对，这个换上左篮之后把这个雷永池解放出来，这个球员的实力还是相当有威胁。对，因为这个官方数据来讲他的资料是个前锋。好，今天又准备做出调整了，这个时候上28号
王嘉南哦，弃下的是18号徐阳，应该是准备弃一下18号徐阳。徐阳现在也是体力需要弃下18号徐阳。给年轻球员更多的感受这种比赛的氛围，也对他们成长也是非常有好处的。不过徐阳确实体力消耗也比较大，对啊，几次不停的这个来回的折返呢。对，而且这个左路的突破，对技术身体的这种消耗也是非常大的。看一下王嘉南上场之后会站在什么位置呢？哎，进球！哎呀，越位了，越位了！边裁判已经举起了旗。建业队换人。这会不会是把尹洪博调到左边前卫的位置呢？有可能，尹洪博打左边前卫，张璐打进上去打右边前卫。王嘉南，徐阳金的表现还是非常出色的。好，我们看到果然尹洪博跑到了左边，果然尹洪博打起了左边前卫。沈北队少一人作战，又0-2落后，球队现在的这个阵型显得这个非常的凌乱。建业队应该还会有机会，肖智把这球拿下来，一漏，谭旺松自己冲上去了，人球分过，果然是有体力呀，犯规了，冲得太猛了。这个时候其实对于这个客队来讲已经是一种煎熬，对他们来每一分钟都是煎熬。下半场比赛已经进行到了第35分钟，守门员得到球。观众朋友们，这里是河南电视台新闻频道，正在为您现场直播的2013赛季中国足球甲级联赛第5轮，河南建业在主场对阵沈阳沈北的比赛。那么现在场上比分的是河南建业2-0暂时领先，这两个进球呢分别是由11号卡通哥和7号肖智打进的。建业的这次机会球传的大了一点。那么目前场上呢，我把球断下来，可惜目前场上的沈阳沈北队呢，因为有一个队员这个是18号杨建飞，被两张黄牌累计两张黄牌，张红牌被罚下了。建业队领先，多打一人，2-0领先，应该说目前这个局面呢还是非常有利的啊。是的，桑科，这个球，哎呦这个球啊，这个球对方后卫想玩火呀，这是还是跟中后卫没有形成默契啊。对，中后卫跟守门员之间，这支沈北这支球队还是需要一个成长的过程。卡龙哥脚后跟传球没传成功，球门球。刚刚上场了28号王嘉南呢，体力充沛啊。对啊，满场飞温，这个时候确实是需要一些新生的力量。这个王嘉南呢，其实在去年的中超比赛当中也有不少挺多次的出场记录啊。我们大家印象比较深的可能是对阵这个广州恒大的时候他攻入的那一脚远射。这是一名非常有特点的球员，这个时候上场也是为了加强突破能力。其实这边沈北队裴玉文这一侧的还是有一定的进攻的，对有一定威胁。还有传到禁区里非常危险，外围不能让他起脚啊。好球，这球断下来。好的，肖智把球交给队友，自己往前跑位，该传了。王嘉南，肖智，哎呦，哎呀，这球没传好，可惜了，这球太可惜了，基本上那一瞬间快形成3-1了呀。就是刚才是22号朱一帆有点犹豫，球没处理好。唐阳东唐指导也告诉自己的弟子们还是要往上压呀。对啊，这个时候进攻就是最好的防守，后场倒脚控制一下比赛节奏，让对方的阵线再拉出来一点，这样的话自己队员能够有更多的机会。
这种思路是非常正确的。好球，对方现在缺一个人，漂亮进球，韩王松下底了，韩王松看怎么下底，这球传的有点随意，自己抢下来看有没有机会，横向拿球，哎，打门，哎呦，这球感觉刚才韩王松有点犹豫啊，这个球到底是要自己射呢还是要传呢？这个球其实我们看到这个球有点当年韩王松在荷兰世青赛时的影子了，自己杀出进去之后内切，你看这个球确实稍微有点犹豫啊，他其实传的时候有两个选择，要么传给中路的肖智来包抄，要么传给，其实那个卡通哥当时已经埋伏在这个弧顶附近了，想打一个后脚，想炫一个后脚，但是没成功，毕竟不是前锋啊。小智球丢了，这个意识还是很好的，对吧？传球的意识非常好，但是这个球没到位，又来了，卡通哥越位了，要小心，外围其实可以考虑用一下远射，还是打地面。林洪博，对建业，其实给我们现在这几轮的比赛给人的感觉都是，这个并不急躁，对吧？对，我们控制住我们的节奏，按我们那个节奏来打，对，稳稳当当，非常稳健的一种打法。其实你要，哎，这球弄得漂亮，卡罗斯。越位了，这个球好像不越位吧？这个球我们要看一下这个慢镜头回放，这个球感觉边裁这球这旗举的有点犹豫，卡通哥都启动了他才开始摇旗，再看一下吧。球门就直接开出了边线接外球，卡通哥自己显得有点委屈，准备再次换人了。我们看到15号毕金浩，小将毕金浩，毕金浩是不是会换下卡通哥呀？有可能啊，换下肖智了，要换下7号肖智，看来是要让卡通哥打满全场了。桑科，那这就应该是一个对位的换人了， 对， 对吧？这是对位换人了，这个时候应该是保持体能了。好的，哎，漂亮！这个球，哎呦，这个球，这个球第一脚停的时候没有停好。对，接下来调整其实也不错，但是对方的这个后卫这个身材非常强。这个第一脚如果直接连停带推着直接下去，这样可能会好一点。换下七号肖智，肖智下场也应该会得到球迷们的掌声。好像是没有越位呀。换下15号毕金浩，肖智今天确实非常的发挥非常不错，既为队友起到桥头堡的作用，同时自己也打进了一个非常漂亮的头球，全场球迷也在齐声高呼肖智的名字，也表现值得这个球迷们的支持。肖智也是目前建业队内的大帅哥啊，确实小伙子长得很帅。接外球，86分钟了。现在建业队应该是要考虑下一轮的这个比赛了。对。接下来还有两个主场的比赛要打，所以也不能大意。主场的比赛是尽量要拿到三分的。这样的其实赛程其实对建业队还是非常有利的一个情况。目前在场上这个阵容呢，应该平均年龄就更年轻了，对吧？对于年轻队员来讲，更多的是要感受这种比赛的氛围，能够在大场面当中，不能说要他有超水平发挥，至少不会发挥出现严重的失误。对。而且逐步建立信心之后，才能够有好的发挥。任何一个年轻球员都不是一上场就可以成功的。交给了尹洪博，桑科，更多的是用。哎呦，这个球其实有点危险呢。对啊，后卫队员不能大意啊！这个球还好，这球控制都不错。感觉沈阳沈北队在目前这个状态下也并不是说就溃不成军的。还有机会，卡通哥，哎呀，这个球机会，哎呀，可惜，角球，角球。
这个对方这个中后卫和守门员之间也没有形成默契、啊。这个时候感觉对方防线其实已经形同虚设。我们看到对方队员更多的是只是忙于跑位，险些自摆乌龙。这个四号中后卫左蓝呢，这个好像转身的动作还是比较慢的。嗯，反应好像慢了一拍。我们看到球迷们又喊起了3-0。看看这个角球，战术角球，做一个战术配合，两名球员倒地，看看这个球，应该是裁判是给了一个是任意球吗？应该是个任意球，不在角球线的这个范围，对，小旗附近的任意球，也差不多相当于一个角球了。下半场比赛已经44分钟了，看还有没有机会传起来。哎呦，后点可惜是个对方的这个后卫这个点顶的，对方队员好像没有吃准部位啊。对，对方球员这个身体顶到球确实可以，但准确度确实差了一些。但是说实话，对方的这下半场过早的罚下一人啊，对他们的这个体能消耗确实非常大。对，感觉他们已经跑不动了。战术角球，卡通哥索性自己来发这个角球，哎，没有机会，哎呀，这个球啊，这个球有点太拖拉了。这个球难道在思考人生吗？这个球，刚才是没调整好，好像是28号小将王佳南呐，这个机会突然到了脚下，其实可以直接打门呢。刚才是的，那一瞬间仿佛这个八神灵魂附体。53分钟。伤停补时3分钟，三分钟也是挺合理的。基本上下半场比赛整体来讲还是非常流畅的，非常顺畅的，整个过程感觉也是比上半场比赛要更加的精彩。可能也是因为对方罚下一人之后，而且建业队又领先，所以打得更加开放也有关系。我们看到就是在这个时候，建业队这个整体阵型保持的依然是非常的完整，非常的清晰。从这点看得出来，应该是唐阳东指导对这个阵容演练还是次数还是比较多的，对吧？对，不管是黄西洋在场上，还是朱一帆呢，还是李磊啊，应该说好像这个阵容演练次数还是比较多的。对，而且球队并没有这个因为这个人员的调整而影响球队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节奏，还是非常的流畅，这也是显示出了一名教练员的功底。后场拿球，连续的倒脚，哎呦，这个球，建业队这个球后防线有点松啊，这比赛还没结束呢。啊，这球断得漂亮！哦，断得漂亮，机会给了，好，漂亮，走了，自己加速，再回传，卡通哥。中路给，哎，这个球，这个球停的有点，这个球刚才毕竟浩直接一磕，这球处理有点，我抬脚就打门了呀！这个球刚才这球处理有点犹豫，有点犹豫，这个球想法太多了，这个时候想法太多了。前场抢断，宁浩，哎呦，这个球犯规，犯规了，这个球动作还是比较大的，想快发任意球。我们看毕金浩这个队员身材还是相当的修长啊，还是不够壮，应该再强壮一点好一些。又是一个任意球，这应该是上半场、啊、这个92分钟、这个、全场比赛当中应该是这个最后一个任意球了，这个任意球了啊。然后这个球直接开到了右边路，转移到了右路。我们看，哦，这有点控制比赛时间的意思了，是吧？就是用拖延战术了，开始。这个是年轻球员应该漂亮，球，哎呦，越位了，越位了。好，主裁判一声哨响，全场比赛结束了。比赛结束。
观众朋友们，这里是河南电视台新闻频道刚刚为您现场直播的2013赛季中国足球甲级联赛第五轮河南建业主场对阵沈阳沈美的比赛。那比赛结束之后，刚刚的全场比赛结束了，河南建业队呢是凭借着卡通哥和肖智的两个进球，在主场2-0击败了沈阳沈美，那么取得了五连胜。那么建业呢现在以15分的这个积分呢，在中甲联赛继续领先，继续领跑。对，也是感谢球迷们来观看这个建业队的比赛，也是希望这个建业队的比赛能够越打越好，感谢大家对这场比赛的关注和收看。好的，观众朋友们，那么下一场比赛呢，在今后呢还有连续两个客场，让我们一起继续为建业队加油。好的，好的，大家收看，观众朋友们再见。让我们把我们最热烈的掌声和欢呼。